大家好，这次给大家带来的是 AI 美女视频结合网盘拉新，日收5万加，2分钟一条 AI 原创视频，零成本、零门槛。大家都知道，美女视频无论在什么时间、什么平台都是流量密码。这类账号涨粉速度快，变现能力也强。一般这类账号吸引的都是一些男粉非常愿意为自己想要的东西付费。这次带来的就是这个 AI 换脸美女视频，制作起来非常的简单，基本上熟练以后2分钟一条，而且条条都是原创，粉丝看了以后会意犹未尽。所以说我们可以引导他们去网盘免费看更多美女照片和视频，从而达到拉新变现的目的。这类玩法的话，在短视频平台都是可以玩的。相对来说，快手的效果更好，因为管控比较松，利润高。所以说这次就是以快手为例，讲解一下详细的具体玩法。这个是作者的收入截图，大家可以看到非常的不错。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百度网盘，这里面的话，首先是有5节视频课程有这个项目的介绍，还有这个整个的前期准备工作，以及如何绑定授权、作品如何制作、如何变现等等全套流程讲解的都是非常详细的。最上面有这个项目中的一些资料包含了这个注意事项，还有这个如何用 AI 来换脸，以及相应的一些对标账号都给大家打包整理好了，大家前期可以拿来直接用。如果大家也想在新的一年寻找一份靠谱的副业的话，那么这个网盘拉新是非常不错的。大家可以在咱们的网站sumi66.com 里面直接搜索结合网盘拉新就可以找到了。可以在咱们视频下方的说明区这个位置看到咱们的网址，大家可以复制以后点进来，进入到咱们网站，然后直接搜索美女视频结合网盘拉新就可以找到这套详细的教程了。大家可以自行下载进行学习使用实操。